好，那我们今天公布的这个就是上一周，我们验到这个境外移入确定病例的定序结果哈，那跟上一周有点像哦，Delta 还是挂0哈，那 Omicron 验到18例，那这18例也是有蛮多是从这个亚洲这边来的国家哈，所以我们现在累积有这个验出 Omicron 的境外移入病例，总共是439例哈，那另外有246例是本土。那这个整理这个境外入的439例，大概跟上个礼拜没有差别太多，主要是这一周也没有新增境外入Omicron重度以上的个案，那年龄层的分布还是在这个中壮年为主，那这个隐藏期的部分，我们还是大概5%可以在7天以内可以检出，那大概8%可以在10天以内可以检出。好，那在本土的部分，我们1月以来不管有没有定序，我们已经累积672例的本土个案那这边整理的就是这一周并没有新增本土的中重度以上的个案，所以我们目前本土的这个中重度以上个案仍然是上周有报告的那一例70多岁的本国籍的女性那至于在年龄层的分布来讲我们还是有一些这个0到9岁的个案有持续增加不过年龄层最多的还是在20到40多岁这个族群，无症状的比例大概是4%2，轻症的比例是5%7，这一周这个无症状的比例是稍微有增加一些因为也是有这个移工的一些群聚比较多无症状的个案。那在右半边是这个各种统计的症状分布其实喉咙痛或者喉咙痒，这个喉咙的症状跟咳嗽，这几周看起来都是大概不分轩轾，都是各占一半左右大概50%上下所以也没有什么所谓一定谁是第一名、第二名大概就是特别要注意这个喉咙的症状跟咳嗽是我们这个这一波感染这个 Omicron 很常见的症状。那其次是流鼻水这些鼻子的症状跟发烧不过就是上一周也有这个媒体朋友有兴趣想要了解，就是说大人跟小孩会不会有一些症状上面分布的不同所以我们今天也有多做一章是关于这个儿童12岁以下的儿童，总共有82例那另外超过12岁的就像青少年或者是成人的话有590例我们来比较一下那可以看到就是说无症状的比例在儿童是稍微比成人稍微低一点点成人青少年的无症状的比例大概是4%3，儿童是3%4这个差别不是很大，所以其实也有蛮多小朋友的这个无症状的比例，不过轻症的部分就占到6%6那至于在这个性别的部分可以看到说儿童是以男生稍微多一点那成人青少年部分是女性稍微多一点，可能是跟照顾者或者是我们这个有几个移工的群聚也是以女性为主有关系那比较重要的是在症状的部分，确实可以看到说儿童的症状跟其他年龄层比较不同在我们这个54位有症状的12岁以下儿童当中排名前2名的症状呢，分别是发烧跟咳嗽发烧就占有症状的个案里头3%都是有发烧的症状。那这个相较于成年人或者是青少年来讲他们那个年龄层的发烧比例就低很多，只有2%左右而已所以我们可以发现说小朋友在这一波的本土的疫情 Omicron 为主主要的这个症状表现呢是以发烧表现居多其次是咳嗽那当然也有一些流鼻水、鼻塞跟喉咙的这个症状那不过就相对于这个成人或青少年的比例来说稍微低一点点尤其是喉咙的症状，可能是小朋友比较不会去主动的描述喉咙有什么样的不舒服，这个也是跟小朋友的特性有关一般大概都是大人会观察到有发烧或者一直在咳嗽或流鼻水这些症状才会警觉到有这个需要去采检或就医所以喉咙比较不会说小朋友主动提出说喉咙痛、喉咙痒这些。那我们如果在做疫调的时候，比较容易可以从成年人或青少年问得出一些喉咙的症状，所以这有一些这个在疫调的时候的一些相差性。那另外是说，在这个小朋友比较不会出现有这个，或者说不会提及有这个肌肉酸痛、发冷甚至嗅味觉异常这样的症状，都是挂0但我想小朋友应该也
比较难以去描述说有所谓的嗅味觉异常这个，所以比较都是在成年人或青少年会发现哦。那主要是我想发烧的部分还是一个小朋友比较会容易看到的一个症状哦，提供给各位家长还有这个医生来做参考哦。